基隆的金龙湖位在国家新城旁，旧名坑龙皮仔，即使紧邻住宅区，依然保持湖水清澈。湖边绿意盎然的观景步道是适合休闲散心的好去处，若来此进行健行，亦可到观景台远眺新山水库，感受这片水域蕴泽的自然力量。这里的湖边湿地有着茂盛的李氏河，而且湖畔还有相思树与笔筒树等林木，加上国宝级的中鳄木，苍翠的环境使得这里蜻蜓种类繁多，甚至占了台湾蜻蜓总数的四成，在没有明显溪流流入的水域，还真是十分罕见呢。